想不想住进森林里和小熊猫做邻居？那这个5·1就来普洱小熊猫庄园吧。这是一个从森林里长出来的酒店，周围都是原始森林，生态极佳，生物多样。一住进来，满眼都是大自然的宁静和美好。不同的房型满足你的不同需求，不管是情侣约会度假，还是全家出游，在这里都有适合的房间。酒店环境干净优美，配套设施齐全，工作人员热情负责。酒店餐厅干净整洁舒适，让你轻松在这里度过一个愉快的假期。